去我房间吹空调吧。不用，走走走。哎，你怎么在这里？你怎么才来呀？哇，意思你是烦死了！你故意来找我的？等你还让人家等那么久。第一次等我，哇，今天是主动送上门呐！你才主动送上门。怎么说话呢？没大没小的。我今天叼了个特别奇怪的东西，但是好像又没人见过。没人见过。所以我特别想给你看看，跟你一样特别奇怪，又特别丑。哦。丑萌丑萌。那你意思就是说我丑呗？我没有。你信不信？我不信。我还是爱你的。看不看嘛？哇，这一身整得挺好啊。看不看呢？看。啥玩意儿啊？没见过吧？哦，那么屌！这犀牛，哇，这个脚。它的这个，这，你知道这个叫什么脚？这个叫千年脚。可以挑牙齿。哇，这个可以，这整得挺好的啊，这个。你就说吧，这个我很喜欢这个犀牛。送你。送我？哎，那也不行，我得包个红包给你，好不好？你什么时候那么大方的？不能白给，知道吧？东西我一定要收点费，不然的话你这白给我，我感觉你有目的。人家说了，你不要吃人嘴软，拿人手短。你是不是太紧张了？我给你，这样发个红包给你啊。多少？999，行不行？不要。那缺那999。那1200，哎呀，月红，可以吧？你送我了，我给你1200，你还叫我还你？对呀。哎，你这，好热啊！你就这样对我的吗？热。我觉得我应该用。去我房间吹空调吧。不用。走。我应该用那个1500这样降温。1500，你是怎么降啊？你给我1500。降一下。去买个现成的空调吗？对呀，你包红包就买个空调给我。那我直接买个空调给你换没？不要，我有看好的空调。真的吗？行，那就你给的999让我心太凉了，这东西。那你明明你自己都说送我的。这是乌鸡，你好好看。我知道乌鸡种的。磨砂工。我知道这个得泡一下的。那如果戴怎么戴吗？我不用戴了，我就放到我茶台上。哎，对你放我手上，它会站着呢。我手太抖了。咦。可爱。好，1500给你收了啊。它有点像我。那就1500给你收了，不说了，好不好？好。好不好？好。但是我有个要求。你怎么每次都有要求？要不要脸？你今天必须得。啵儿我一个。啵儿我一个。那个女孩子在叫你。啵儿我一个。那女孩子在叫你。哪里？没有啊。我走了，她在等你。你不要钱了？那你直接去我房间吹空调吧，走，去我办公室，走。